路加福音第五十七天，每日亲近神，这圣经能使你因信基督耶稣有得救的智慧。但愿今天你能够从神的话语里面亲近他，得着亮光。路加福音十八章三十一至四十三节，眼瞎心不瞎。耶稣带着十二个门徒对他们说，看哪，我们上耶路撒冷去，先知所写的一切事都要成就在人子身上，他将要被交给外邦人，他们要戏弄他，凌辱他，吐唾沫在他脸上，并要鞭打他，杀害他，第三日他要复活。这些事门徒一样也不懂得，意思乃是隐藏的，他们不晓得所说的是什么。耶稣将近耶利哥的时候，有一个瞎子坐在路旁讨饭，听见许多人经过，就问是什么事。他们告诉他是拿撒勒人耶稣经过，他就呼叫说，大卫的子孙耶稣啊，可怜我吧。在前头走的人就责备他，不许他作声，他却越发喊叫说，大卫的子孙，可怜我吧。耶稣站住，吩咐把他领过来，到了跟前就问他说，你要我为你做什么？他说，主啊，我要能看见。耶稣说，你可以看见，你的信救了你了。瞎子立刻看见了，就跟随耶稣，一路归荣耀与神。众人看见这事，也赞美神。今天的经文包含两个段落，一个是耶稣第三次预言自己将要按着神的计划受难，另一个是耶稣医治耶利哥讨饭的瞎子。从这两个段落可以发现一个很特别的地方，眼目清明的门徒不能明白耶稣为何要透过受死来完成弥赛亚的工作，然而被人拒斥且眼睛瞎掉的乞丐却蛮有信心地呼求大卫的子孙向他施怜悯。这实在提醒我们需要信心的眼睛，而非凭着肉体的感受来建立与神的关系。第三十一至三十四节，耶稣预言受难，但和前两次不同的是，这次他特别指出自己所要经历的事情，其实先知们早已有预言，而非因神的工作受拦阻，所以只好让耶稣受死。神的心意原本就是要透过基督的死来完成弥赛亚救赎世人的大功。第三十四节却显示门徒仍然不明白，经过了三年日以继夜的相处与跟随，门徒的心却仍然蒙昧糊涂，无法辨识神透过耶稣所要成就的工作乃是必须经历最卑微可怕的死亡。一直到了第二十四章四十五节，门徒才真正明白耶稣所说的话，也才了解神要用新的方式做成他伟大的救恩。第三十五至四十三节记载耶稣预言受难之后，继续朝耶路撒冷的受难之路前行，途中来到耶利哥，就在将进城之前遇见一个瞎眼的乞丐。瞎子听到拿撒勒人耶稣经过，就大声呼叫，此人一定曾听说耶稣行神迹，也听过耶稣的教导，但是却有不同于其他人的反应。当他听见耶稣即将接近他时，他大声向耶稣呼喊，声声显露出内心对耶稣的渴望和坚定。他深信耶稣就是那位有能力拯救他的人，甚至他称呼耶稣为大卫的子孙，显露出他对旧约预言的期待。犹太传统认为大卫的儿子所罗门具有医治的能力，因此瞎子相信耶稣真是大卫的后裔，具有权柄和能力。
瞎子愿意把自己得医治的盼望交托给耶稣，而耶稣的确也回应了他的盼望，不但赐予身体的医治，并且肯定他对神的信心，而赐予他救赎的恩典。今天我们同样无法用肉眼看见神，致使生活中很多不顺遂让我们感到忧愁，但是恳求神让我们具有这乞丐眼瞎心不瞎的信心。天父，我们虽然看不见你，但是透过圣经的启示，我们灵里的眼睛打开了，可以认识你，与你相交。愿你赐下信心，使我们不凭眼见。导读神的话，路加福音十八章四十一至四十二节，你要我为你做什么？他说，主啊，我要能看见。耶稣说，你可以看见，你的信救了你。阿们。主，你说你要我为你做什么？谢谢主，主啊，你愿意为我们所做的一切事情，主啊，我们谢谢你，因为你是顾念我们一切需要的主。阿们。主啊，是的，你是顾念我们一切需要的主。主啊，你总是开口问我们要做什么，为我们做什么。谢谢你总是关心我们的需要。阿们。阿们。主啊，是的，你问我们说你要我为你做什么。谢谢主，你是主动来关心我们，你主动走向我们来问我们的需要。阿们。主啊，谢谢你，你是主动来关心我们，你是主动来供应我们需要的神。主啊，这位瞎子说，他说，主啊，我要能看见。主啊，我也要能看见。主啊，我要看见你能够在我的生命中彰显你的荣耀。阿们。主啊，是的，我要看见你在我生命当中彰显你的荣耀。主啊，帮助我不仅看见外在，主啊，你帮助孩子打开属灵的眼睛，让我看见你。阿们。主啊，是的，帮助孩子打开属灵的眼睛来看见你。主啊，主啊，我向你呼求，我要能看见，求你叫我开启我眼，看见你所降下的荣耀一切的作为。阿们。主啊，是的，主啊，我要能看见。耶稣说，你可以看见，这个瞎子可以看见，因为你的信救了你了。主啊，求神你帮助我们也是有信心，因为我们的信心可以救了我们。阿们。是的，主，主啊，我们的信心可以救了我们。主啊，帮助我每天加添我的信心，让我有从你而来的信心可以得救。阿们。主啊，是的，加添给我们信心。主，你说你的信救了你了。主，帮助我们坚固我们信心。主啊，让我们可以更多的寻求你。主啊，你问我们我们要什么，当我们向你呼求的时候，主啊，我们凭着信心我们就得蒙拯救了。谢谢主，祷告奉耶稣的名。阿们。阿们。耶和华，我将你的话藏在心里，直到永远。愿神祝福我们。